今天跟大家分享假发怎么固定假发固定的方式说真就只有3种。第一个，它是用这个夹扣夹在你的这里的头发再来就是胶片，胶片要怎么粘，粘的牢不牢有的胶片2-3天、3-5天、1-2个礼拜换一次的都有然后还有的就是说一种液态胶然后一样白色的，那就涂上去白色涂上去，然后假发也是白色涂上去粘上去。不过我不敢跟你保证说能够牢到什么情况吧。如果说你牢到说我要跳水，那我建议你光买个假发来跳水你太麻烦因为这会耽误到你以后很多使用上的一个困扰。你又不是每天在玩水我们就做个风吹不掉，骑摩托车骑50、60、70、80不掉这是很正常的完全没用过的客人，你会对这个夹会不会痛夹起来会不会痛，粘的舒不舒服，这个才是你以后会不会戴的原因。很多因为就是我夹了不舒服，我改用粘的，所以说固定方式太多种了。